哎哥，你去找个车位把车停一下。好嘞。你咋又来了呢？给你带酒了，表哥。哦吼。哥，后边那么大一个坑，你让我倒啊？我们在倒酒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快吃点吧，快！哎呀！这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哎呀！伤筋动骨一百天呐，你得天天管饭呀、啊，咋还赖我了呢？